那肯定是王超呗。王超，你怎么这么能睡啊？还打呼噜！辅导员，王超打呼噜，吵死了！哎，那啥。他妈快点过！这傻宝。我叫王超，生于东南亚一个叫曼城的郊区，这里鱼龙混杂，治安也不好。像我这样刚毕业的年轻人也找不到方向。只是我从小喜欢武术，做梦都想成为一名侠客。看什么看？即便如此，跆拳道、空手道什么的我也交不起学费。现在就业在即，真的愁上加愁。敢他妈打我，下次找梁哥，弄死他！光哥，哎，小二，过来！你看什么呀？啊！老子怕他们吗？哎，我。光哥，这小子一看就是个软蛋。哎，练功呢！我去你的！啊，把你厉害了啊！白鹤亮翅你啊！再比划，再比划！小孩，明天下午，这个地方，100块钱，知道吗？100块钱1分都不能少，要不然，老子见你一次打你一次！超超，洗完澡再睡啊。好，知道了吗？总有一些不学无术的年轻人，找不到工作就当混混，然后去欺负那些想要上进的老实人。就这样，东南曼城混混成群的问题持续了很多年，我也深受其害。现在我要结业了，留给我的时间不多了。我是要像他们一样敲诈勒索欺负别人，浑浑噩噩一生的，还是直接浑浑噩噩一生的？这是个问题。哎呀，老王，你快点！不是突然又被抢来，这个超超啊，早餐在桌上自己吃啊，我们先走了啊。知道了。这孩子怎么回事啊？骑车注意点儿，这撞坏了要赔钱的。真是。你还要我赔钱？你可比我有钱多了你。100块。抓鱼？
推气成剑。看什么看？谁看？辅导员，王超在偷窥我。变态！大家都安静。王超，你不觉得可耻吗？这傻宝还挺色。哎，王超，那光哥是不是找你要钱啊？没有。那孙子我认识，小混混一个，给我交保护费，我罩着你。这真是不识抬举。那边怎么了？光哥，我没钱给你了。我发现你小子是不是拿我话当放屁呢啊？他们是不是混你了？上回怎么跟你说的？今天不带钱来，你就等着挨揍！你当老子跟你闹着玩呢？光哥，我现在身上真没钱了，你就放了我吧。我呸！哭什么哭？上次说没钱，这次还说玩老子呢？光哥，我看就得把这小子衣服扒了，绑树上给他长长记性。哎，我看行。来，动手！光哥，别！别什么别呀？啊，放开他！哟，昨天那小子啊，这不是那傻宝吗？来，过来。钱带了吗？让他走。啊？你再说一遍。你他妈找死是吧？哎，你，光杆，找死你啊！你以为我怕你啊？住手！都给我住手！把石头放下！警察！李根生，你给我跑！小伙子，没事吧？我没事。他怎么你了？有事跟警察说。男人的事儿男人解决，没事儿。你看这傻宝，还男人的事男人解决，差点让人一砖头打趴下。你别害怕，下次他们再欺负你，记得找警察，不要跟他们硬刚。说了没事儿，还说没事？你这还男人的事儿？你就是个老实人，你别跟他们学，他们是惯犯，社会青年知道吗？抓了好几次了，下次记得一定要找警察。我找警察，他们要报复我呢。所有人都怕他们报复，那坏人只会变本加厉。切，那还能怎么样？走吧。你先回去吧。那个，学长，谢谢你。我只是太高估我自己了。警察大叔也不会每天都在，也不知道那个光哥又会什么时候来找我报复。要是我有那小姐姐一半的功夫，我一定教训他们，为民除害。
知道那个小姐姐明天早上会不会在，我一定要求她教我功夫。果然在这里。姐姐，你打的是武术吗？挨打了？小学？嗨，那倒也不是。哎，你怎么知道我挨打了呀？脸上有伤，走路气很散，怎么都能看出来啊？其实我就是看见姐姐你每天都在这练，我又好奇，所以那个我就想打回去是吧？太想了。那你知道我练的是什么吗？其实我也不知道，不过我每天看你在这练，我就觉得你练的跟别人不一样。我想啊，一定是很厉害的武术。这是国术。国术？那这个和那个什么降龙十八掌、九阴白骨爪有关吗？如果是表演的话，我也能打出那些架势来。不过想要飞出龙，恐怕就得靠特效了。那我看你这个也比那什么泰拳啊、空手道啊、散打呀什么的，看起来也还要好看很多。是人好看吧？那国术是什么？能不能教教我呀？只杀敌不表演的武术就叫国术。好厉害，实战的功夫。姐姐能教我吗？你偷看了我1周，这不叫偷窥吧？而且我们都打招呼了。我说的是偷看，偷看的不是我的脸，而是我的国术。你偷看了我1周，挺有毅力的，看起来品相也不错。你叫什么名字？我叫王超，今年19岁。姐姐你呢？唐子晨。谭子晨？你才谭子，你才晨。唐子晨。哦，你个锤锤哦，跟师傅说话不能哦，知道吗？不报。来吧，我看你根基不稳，腿和脚都是稀的，蹲个马步我看看。陈姐，蹲马步谁不会呀？那你蹲一个。陈姐，你看我这样对吗？啊，低点。陈姐，是这样吗？5分钟，废柴1个。不废柴，不废柴。投降，投什么降？你这样一动不动的站，只会站得腰肌劳损。马步，马步，重要的是一个马字，要站出个马来。站出个马来？你见过人骑马没有？人纵马奔腾，身体随着马一起一伏。马步是先贤从骑马中领悟到的拳术根基，所以站的时候也要站得一起一伏，凭空站出个马来。圈起来，要考。来，一起感受一下。起，伏，起，伏，把马融入身体。来，起，伏，起，伏，起。不是，把马融入身体，这也太玄幻了吧？玄，但不幻。蹲，一定要劲儿先到脚掌。起的时候，
脚底五指要像鸡爪一样死死扣在地上，5个脚趾一抠就牵动了小腿的骨头和肌肉，膝盖自然就挺起来了。膝盖一挺，大腿一紧绷，提腰收腹，这就是起劲儿。你屁股撅那么高干嘛？伏下的劲儿，你脚掌要像鸭和鹅的脚蹼，5指都要松开，这样膝盖一松，大腿松，腰坐腹鼓，就在这轻微的起伏之间，不停地转换全身的重心，这样才能不使重心老落在一个地方，造成身体损伤。不错呀，20分钟了，能坚持到现在，你也是个奇葩了。为什么呀？你不怕被我耍吗？啊，我感觉挺实在的呀。上道。是不是感觉到头晕，像晕船一样要呕吐？不用站了，起来吧。你的下身姿势都到位了，不过头没到位。站的时候要头凌空虚顶。什么空虚灌顶？凌空虚顶，这是八卦形意门全经中的术语，也难以理解。你跟我来，到河的大堤上你就知道了。你看这江景，人在登高望远的时候，视野一开阔，心情也就放松了，疲劳也就缓解了。这就是凌空虚顶。在纵马奔腾的时候，人们视野就会开阔，这样骑马也就不会觉得晕了。哦，那人晕船的时候，站在甲板上吹吹风，向远处望一望，也就不晕了。对，上道。所以站马步的时候，不但一起一伏劲儿要到位，同样眼光也要放开阔一点，有登高望远的意境在里面，这样的马步才算站正确了。原来这些都是生活中就有的道理，只是人们平时忽略了。是先贤们把它们融入到了武功之中。武功不是神话，它就在生活中，只要用心揣摩，就能化腐朽为神奇。好了，道理和姿势我都告诉你了，你先回去自己练吧。明天这个时候我在这里等你，看看你站出的效果如何。刚刚差点。靠！我迟到了！哎呀！凌空虚顶以后，事情就是这么神奇。这段时间，我每天都找陈姐教我国术，但陈姐还只是教我一些庄功以及一些实战太极拳的基本练法。我感觉我已经打开了任督二脉。至于那记直拳，哎呀，好吧，我还是不得要领。像是有一层雾气挡住了我，我看见却又看不清。我想，我应该要走火入魔了。
哪个混蛋他妈不长眼睛？是你哟，你小子，上回警察来了算你走运，这回你自己送上门来了。看我今天不打得你亲妈都不认识你！让你再欺负人啊！你小子找死是吧？敢打我关哥！我去！你他妈！别打！我投降！我再也不去你们社区那边了。高大贵手，放小弟一马，大哥。别再让我看见你！这小孩挺能打关哥，没事吧？见鬼了，这小子怎么这么能打？关哥，咱们这刚通宵一夜，不在状态，要不下午多喊几个人？算了，这小子有点邪门，下次让杨哥教训他。来，说说你的情况吧。啊，这几天我一直在练，现在一口气能蹲50分钟，而且没想到你学得这么快。不疯魔不成活啊，你确实有天赋。哎，你是怎么坚持下来的？不会就是因为有人打你吧？也不是。怎么说？我想成为像姐姐你这样的人。哼，我可不是为了当混混才练武的啊！我不是那个意思。最好不是。放心吧，我不想当混混，但是我至少不能怕他们吧？混混人多，真要对付你，你双拳难敌4手啊！那姐姐，你能不能多教我几下？我急用。我看你是跟人约架了吧？还说不想做小混混？不是，我虽然不想招惹他们，可他们盯上我了。哟，王超，最近很威风。我不想和你起冲突，能让我过去吗？过去？在这条街道，我不让你过去，你就哪儿也过不去。你想怎么着？咱俩打一场，你输了。你打不过我。我去！什么？是跑！都起开！王超，这周6下午，西口体育场，是爷们儿就来赴约。打架斗殴是违法的，你不知道吗？行。很好，你勾起了我的兴趣了，小弟弟。我可以试着传授你我的国术，至少是获得了资格。请，不用了，你只是获得了资格，拜师就免了。哦，你是连这都改不过来吗？也傻，也行。你得先了解什么是国术，始于我国古代，当时政府成立了华夏国术馆，正式确立了国术。但是当时很多武林高手都是用来暗杀一些腐败高官之类的。总之，杀人之术，到了后来，先辈们总结了它的精神内核，便是强国、强种。强国、强种。那个年代人才辈出，现在过了几百年，时代进步了，和平安定，有警察军人保护我们。实在搞不定，飞机、导弹，呼，飞过去，嘣！八卦掌在那边，鸳鸯腿在那边，头在天上。你说，你还要学吗？学啊！好，今天我教你一招实用的。来，你从后面抓我。
转身肘击，撩阴。陈姐，这一招叫什么名堂啊？这一招在八卦门中叫撩阴掌，在形意门中叫转环崩拳，在太极门中叫撇身锤。拳术都是从大枪术中演变过来的。这一招看样子是简简单单的一转身，手臂撇甩出去，其实是要打出2重劲儿来。肘击的时候要像枪一样快速扎过去，等别人挡的时候顺势下手击裆。古代的将军在战场上使枪，一枪扎过去，人家一挡，枪头反弹，反而可以把敌人的兵器打落，因为枪杆子有弹性嘛。你打这一招的时候要含着耍大枪的意思在里面。你看着我怎么用劲。最后撩阴的一下，手臂要甩出这个脆劲儿来，这才算是练到家了。这也是通背门中的摔杯手技。武术就在一个气，所谓炼精化气，头、身、尾3体式，意与气合，气与力。来，我带家伙。这么多人对付他一个人，他就是3头6臂，也能把他揍服帖了。只要这小子今天在这，跑不了。我他妈要他跪在我面前求饶！放心吧，坤少，这事儿咱们都是专业的，是不是，兄弟们？是。走。哟，坤少来了，来打球啊？哼，少在我面前装蒜，今天我就让你跪在我面前求饶！给我上！起来，都给我起来，一起上！别给他一个个放倒的机会，一起上！说过，我让你跪在地上，这个傻宝！
你走了吗？你知道我爸是谁吗？我只知道你离了你爸就是一个没用的废物。我输了，我输了。结业那天再见，马坤。结业等于失业，趁着周末提前来这边找找工作吧。追心三体一世，大叔，你没事吧？全闷了！哎，开盘！哇！哎呦，金花，2个手机就是好啊！是。哎呦，我手机怎么这么臭？你来转盘。哎，关哥，该你们了，我们50啊！别让你嘴，小锤子脚。小光，输了钱不要急，等会儿赢了的去请 K 歌，有正点妹子陪啊！什么破？嘿，王超，你个孙子，可让我逮着你了！杨哥，就是他！你们在这儿光天化日聚众赌博，好大的胆子啊！嘿，小光，这小子谁呀？杨哥，就是我跟你说的那个王超啊！就是他妈你小子打我小弟！对，杨哥，这小子当时偷袭我，还扬言连我们老大一块打呢。啊！我去！等别人挡的时候，顺势下水击裆。我大杨哥，不能跟他们聚众赌博。再见！哎，别跑！别跑！别跑！你小子别跑！别跑！你给我站住！站住！别跑！你别跑！别跑！让你别跑！站住！站那儿！有本事别怂啊！别跑了！给我站住！站住！打起来！特别凶！喂，是警察吗？有人打架！站住！别跑！
好啊！逼我让你跑，看你往哪儿跑，累死我了！来呀！警察来了，走，让开！住手！别动手！住手！今天不废了你！放下！警察，救命啊！他们打我！救命啊！哎，小兄弟，你是不是练过？惹这么多混混，你一点也不害怕？你不要紧张啊！我呢，不是在审讯，只是想和你谈谈。你练过功夫？这你都能看出来啊？这群家伙我了解，7打1。嗨，没太打起来。你别紧张，小兄弟，你刚刚的表现练过很正常。咱们东南曼城啊，警察不练都降不住这些小鬼。那家功夫吧，师承何人？练了多久？2个多月的样子，记不清了。就河边一个老师傅穿白褂的，也不大认识，每天都在。那家功夫2个多月到这种程度，有点真传的意思啊！这就真传了。那我天命不凡啊！要不咱俩练练？我站着不动，你来打我，让我看看你的反应、速度和力量。真的吗？当然是真的，来吧。哎呦，好疼，厉害哦！年轻人，你的拳头太软了，我得要说说你啊，不要练了点皮毛就出来逞英雄，迟早会吃亏的。对不起，警察叔叔，我不是来逞英雄的，我就是喜欢功夫，那可是我们老祖宗留下来的呀。看得出来，你是个心地善良的小伙子。不过我发现呢，你真的是个奇才啊！有句话叫什么？不疯魔不成活。你要喜欢功夫，以后咱俩练练，看看你的能耐。好啊。不过现在我还不是您的对手，我先回去擦个药，再练练啊。英雄自有用武之地，千万别选错路。记住啊！没问题，我会向您学习的。这孩子骨骼清奇啊！到现在为止，我想你也非常好奇你姐的来历，是吧？不敢多想。幸亏你以前没问，问了也许我就不教你了。我所处的世界你想象不了，也触碰不到。我这次来东南曼城，机缘巧合遇到了你，挺帅哈。不得不说，那种武者的帅。看你兴趣浓厚，资质也还行吧。我也想找个传承，免得有一天断绝了，那就真的可惜了。陈姐，难道你教了我东西之后就要离开吗？不错，教了你东西之后，我就要走了。从今天开始，我正式教你国术，其他的你什么也不要问，不要多嘴。要是你多问一句，我会把教你的东西全都收回去。
拳术有3重境界，3种练法，3部功夫。3重境界是炼精化气、炼气化神、炼神反虚。你原来的性格内向、胆小怕事，自从练拳之后，胆子变得大了起来。拳术能使一个人的性格改变，胆小的人变得胆大，火爆的人变得内敛深沉，陶冶人的气质、性情，这就是炼气化神的境界了。至于3部功夫，那是一骨、一筋、一髓，分别是锻炼骨骼、筋肉，还有骨髓。前面2部功夫，骨骼和筋、肌肉都好锻炼，唯独骨髓最难锻炼的。拳术突破了前面2部练法，也不过就是武林高手罢了。真正要以武通神，达到神乎其神、脱胎换骨的地步，非要有第3部一髓的功夫不可。骨髓是造血的，练到骨髓，等于全身大换血，有脱胎换骨的意思在里面。那怎么样才能把功夫锻炼到骨髓里面去呢？用声音震荡来锻炼。你要注意了，这个声音并不是从嘴巴发出来的，也不是腹部的气转动，而是功夫练好之后，能随意控制自己身体上的每一处骨骼、肌肉、皮肤、五脏六腑，一同有规律的轻微颤动。所有的颤动声音汇聚起来，想成轻微的一片，好像天空中的奔雷鼓。这就是虎豹雷音。暮鼓晨钟，发人深省，脱胎换骨，基本上就是这个道理了。来，把2只手都给我。我要尽快回去，也只有帮你这样试镜，不然东西交不去了。在姐姐的别墅，我连续练了很多天，姐姐也教了我很多东西，比如虎豹雷音的形成，如何驾驭自己的气，如何通过摸清人体每一节骨头，用自己的力弹自己，打出4万拨千斤的力道，等等。我也丝毫没有懈怠。来，给我演示一遍我教给你的挂掌。这套泥步挺标准，不过你这练的空架子，练1万年都是被人打的命，3体是白战了。啊？怎么？内家就要含住气。你跟我来吧，我们可以进入下一个环节了。退一边去，好好看着。嗯。怎么？这也只是把暗劲练到一定火候以后，达到举足轻重的境界就可以了，并不是拳术中的通神境界。等我教你太极拳的时候，再告诉你什么是通神的化劲吧。哦。走，你去屋里洗个澡，我喊人帮你买几套衣服，我们一起吃个饭。啊？那怎么好意思麻烦姐姐？少废话。你这段时间就待在我这儿，
我能教你的时间不多了。我先给家里打个电话，说我找了一份能养活自己的工作，这段时间不回去了。就这样，陈姐又教会了我一形拳，5个拳架子：劈拳、崩拳、钻拳、炮拳、横拳。猛进猛打，后来又教了我各种变化。我能感觉到，无论什么拳法套路，当你拥有了足够的功力，当你的敌人根本没有那种身体素质去扛下你的威力，那你的拳法就无人能敌。直到陈姐扛起那杆大枪。长枪术在古代战场是配合马的冲杀，以1敌100。而拳术里面，无论是形意门还是太极门还是极门，斗大枪都是最重要的一环。古代形意拳，每位宗师都形成了自己的流派，看的是什么？看的就是最后的合击杀手锏。得了那个合击，就得了那一脉的真传。而我这一脉的拳术，太极拳术，就是龙蛇合击。龙是马，蛇是枪。古代的神话传说中，马是龙的化身，以马配枪，龙蛇并起，杀百人如剪草。太极拳是天下最为简单的武术，只有2招：一是暗劲桩功夫，2就是听到别人的劲，借力打力。这个听不是耳朵听，是毛孔去听。你现在看仔细了，我的东西所有的精髓，都在我这一式龙蛇合击之中。这才是真正标准的拳架子，高手的拳架子。哎呀！运劲成圆，听球中拱水流动，把握重心，借力旋转詹字诀，这就是所有太极拳的精髓，并没有特定的招式在里面。这一式龙蛇合击，你看懂了多少？看懂了70%，基本上差不多了，还要琢磨琢磨。陈姐，虽然你走了，但是回忆这段时间，我发现我还有很多东西没吃透呢。是吗？陈姐，你真美。哎，不想了，再这么下去，我都快精神分裂了。马步桩、后头倒、练法和打法。好香啊！后之兰者啊，亦将有感于斯文。
光顾着练功。今天是节义领证的日子。王超，今天结业了，我爸想见你，说是要给你介绍工作。哦，好啊。哎，我用换鞋吗？不用。爸，王超我给你带来了。到体育室来。你自己过去吧，我回房间休息去了。体育室就在走廊的尽头。那我……王超，你为什么打破我们家的门？不是我先动的手，是你爸先动的手。小子，你刚刚那一套什么来头？我那套就是喉捅蜂窝，喉捅蜂窝，形意拳12形中喉形的变化，我活用了一下，完了就不小心把门打坏了。好，很好。技击不留手，留手不技击，你做得很好。晶晶，回房间去，我跟你同学切磋切磋。来。曹叔叔，你没事吧？我真不是故意的。你就是故意的。他当然是故意的。那你为什么要故意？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就是要他故意，他不故意，那我们切磋什么？对，我就是要故意。你看你还说不是故意的。晶晶，这是男人之间的故意，你懂什么？天天挨打受伤的男人，你图什么？我就图个痛快，你管得着吗？你这一身的功夫和天赋不要埋没了。我给你介绍一个工作啊，今天叫你来呢，就是跟你说这个事情了。这工作既可以赚到钱，又可以实战，又能结识不少人物。你要想有所作为，就要看自己的努力了。毕竟你救了晶晶一次，我也还你一个人情。当然了，最后你能有机会报考警校、军校，那是最好不过。当然，这个可能说远了。明天我带你去。谢谢伯父。
曹队长，李会长等你很久了。好，这就是您介绍的人吗？李峰，带我去见李会长，他自有安排。哦，跟我来吧。这家伙好像不满，哼，等下有实战了。李会长，是曹队长，进来吧。李峰，你去通知黑带区各个教练准备考核。这位就是李会长。李会长，人我已经介绍到了，局子里面还有一个大案要办，我得先走了。你好，我是韩拳道联盟东南区驻 S 省分会的会长李万基。李万基啊，我叫王超。不好意思啊，对不起，李小姐，条件反射，门坏了。不错呀，你好像时时刻刻都在竞技状态。是，之前练龙蛇合击的时候也学会了太极听劲，练深了好像就成了自然反应了。您不会要我赔吧？赔倒不至于，算是过了第一关吧。要是这一脚你接不住，就可以直接回家了。袖底脚，功力深厚，威力不凡。曹队长介绍的人果然有两下子，真厉害。韩拳道在市场文化上，说实话，真的遥遥领先了我们国术一大截啊。都是商业的事情，我们会包装，用钱能解决的不会动手，能拉到有钱人就不会找穷人玩。不像你们是真打。但话说回来，我们也需要你们。那来的时候，曹队长已经说了是来干什么，不知我可否问一句，我来这道馆当教练，月薪是多少啊？对不起，王先生，现在还没办法确定。我手下有很多教练，都是搏击高手，你得通过他们那一关，大家心服口服。如果你能拿出真功夫，待遇不是问题。我来呢，就是想实战。不瞒您说，只要有机会实战，打不过他们，我从哪儿来回哪儿去。咱们不懂商业的国术玩家，丢不起那人。痛快。王先生，请跟我来，我们的教练都在贵宾区的搏击室等着您呢。太过分了！韩拳道黑带4段，李峰，请多指教。李峰，你怎么连最基本的礼仪都忘了？心浮气躁还怎么积极呀？你小心一点，这让我在办公室试了一下身手，很灵活，擅长游动，力量也很大，不过要远距离发击。你等下要贴缠上去，用摔法，或许能取胜。知道了，会长。文君，你等一下。哇塞，裤子带风向，腿力有境界。拳属木，急如剑，法度全凭一寸丹，拳从口出。他喊了句什么？他这形意打法，拳从口出。笑息全凭后足蹬，一分赶越，不放松。
喂，你打人还是喷人呢？边打边学。你等下要贴站上去，用摔法，不许你去上。别这么嚣张，你等着，我以后会来找你的。你给我记着了，这玩意儿。黑带6段，刘文君，请多指教。对不起，这位大哥，你呢是不是这里最强的？最强的就来，不是就算了。我是来应聘顶级教练的，希望你们的最强者能给我一脚踹出去。真够夸的。真猛！嚯，这位大哥，跆拳道腿法练成这样，普通人一脚就被踢晕了吧？好，军哥，打得好，揍他，揍他，收拾他，揍他！ 6段还是6段，空了3分钟，耐力还是在的，就是缺乏与技击高手的实战，如何控制体力，搏击是不行的。张总果然还是懂啊，真打还是要像他这样的高手。放手！好，英雄出少年啊！爱了，爱了。 小伙子不错呀，身手了得。谢谢谢谢，厉害，哪里哪里。学的这是。小弟弟，你叫什么名字？我叫王超，王者的王，超越的超。哈，还真有点炼气化神、赤子真心的意思啊。哎，姐姐，你也懂我们内家拳术的拳理？ 在下就喜欢结交江湖上的朋友，他们经常说内家拳、外家拳、八卦掌、形意拳，所以略懂1、2的。我也不混江湖。嗨，江湖嘛，就那么一说。哎，李会长，考核通过了吗？刘文君都打不过，那谁还能打得过呢？咱们寒泉道馆是以强身健体、弘扬体育精神为主。 并不会把实战和搏击放在首要位置，所以外界一直误会我们，总是会有人来想跟我们比试。没错，很多江湖高手来了，我们没法跟他们打，尤其是有个叫禅银莎的女泰拳9段高手，整个东南曼城他就想打个遍。哼，他们玩命怎么办呢？今天我代表寒拳道联盟东南曼城分会正式聘请您为我们道馆的特级教练。 喝多了，做梦都是陈姐，也不知道陈姐现在怎么样了。不能醉生梦死，唯一能让我一直感受到纯洁存在的，就是去练，去练。
哎呀！啊！有挑战性。陈姐，我不知道你现在在哪儿，也不知道未来能不能帮到你，但是我王超不会放弃，不会放弃训练，不会放弃想你，更不会放弃成为你。喂，王超教练吗？有人来踢馆了，您快过来吧。我叫王超，你呢？赵兴龙，事先说好，把你打残了可别怪我。残了你得养我。那就是不敢呗，堂堂习武之人。你。哎，李会长，怎么回事？大学里面闹矛盾，然后被人家打上门来了。大学生啊，难道这个时代真的变化这么快？大学校园各种藏龙卧虎。哎，你看那边那个禅音莎也在。是的，我看到了，我也不太敢跟他说话，他能噎死我，我还打不过他。是他来了，那说明这个挑战者也不是等闲之辈。唉，是啊，打文军比王超还快。哎，那位李阿姨，你们这个教练看起来不行哦，跆拳道的确不过如此，以后别再到大学招学员了，来跟我学泰拳吧。要宽容，但不能受辱。没有法律效力的东西我不签，但是你今天可以把我打死，只要你觉得自己够本事，好吗？铁山靠，国术实录中提到过，是国术中各种刚猛爆裂的拳法中最为经典的招式。而这门拳术便是八极拳。八极分为大架和小架，大架是打法，小架是练法装功。只练大架虽然也能出功夫，很能打，但是不能练出内劲来。八极擅长肘击，也是枪术演化来的，以逼当枪，扎到人非死即残。而且八极拳术练到高层境界也有洗髓之法，那就是哼哈二阴。哎呀，可惜还没到洗髓的境界。到了你还能站那儿吗？那个叫王超的小子练得跟唐子晨一样的功夫。
天剑丹人，一剑挑发。王教练好样的！王教练厉害！哇，龙蛇合击，厉害！这小子真欠扁。收养了。不急，干忍。你赢了，我功夫不到家，再打下去，难道真为了这点屁事你死我活吗？不打了，我输了。哼，说的没错。我告诉你啊，他们都是退役以后的雇佣兵，在非洲的丛林经过严格的训练，真刀真枪真傻，基本上没了人性，所以动起手来最为可怕。你还敢不敢和他们比试？雇佣兵，雇佣兵运用的击击手段，多是不顾自身安危，杀敌为上，往往与目标同归于尽，都在所不惜。完成任务就是他们的天职。陈姐，您遇到过雇佣兵吗？无数。那您能打赢他们吗？这个话题没有意义，因为不同时间、不同地点，我也可能成为他们的一员。而那个时候，我自己的打法也会有很大的变化。杀敌是第一要义。难怪刚刚看那3个保镖的眼神冷酷无情，原来是这样。首先对自己狠，才能在搏击中对别人狠。张总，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小心一点哦。好，把他们2个带出去，在财务上支一笔钱，好好休养。你们再不走，我要报警了！你们别过来！哎，干嘛呢？这么多人欺负一个女孩。姚小雪，你怎么在这儿？我吃饭不在这儿，在哪儿啊？我是说巧合。哟，怎么着？认识一块儿的？什么事儿啊？这女的欠扁。是你偷看我？谁稀罕偷看你？你自己穿个这么短的裙子在这晃来晃去，我觉得是你在勾引我啊！对，是吗？就是他勾引我们虎哥。
我认识她，她是个好女孩，不可能勾引你。你认识个屁！哎，胡哥，这小子想跟你讲道理呢啊！哟，要讲道理吗？哎，我建议你们先讲道理。哎，好啊，讲道理是吧？1万块，赔钱啊！这小妞指着老子鼻子说我偷窥她，这让我非常难受啊！我受到了伤害啊！我在我兄弟面前抬不起头来。哎，过分，太过分！是他，明明是他，他用勺子。OK， 你说的都对，非常有道理。嘿嘿嘿，是吧？我现在住别墅，开跑车，身价1000万，我金口一开，一句话1万。刚刚跟你们说了好几句，便宜点，5万块赔给我，这个道理怎么样？你小子找茬是吧？哟，你看他国际驰名双标，还国际驰名双标，对于蠢货而言没什么道理可讲。兄弟们，上菜。超，哦，喂，我看你是，大哥，别打了，我错了。童姐，是你啊？上车吧。手痒到这种地步了？嗨，这见义勇为。接斗就接斗，什么见义勇为？嗨，再也不敢了。没必要。哎，有个强力对手，敢打吗？谁啊？泰拳9段禅银杀。不敢。哎，挺想混一混啊。哎，别混。不至于吧？他也想会会你。哎，那还说什么呀？我来安排。兴隆到了。哟，王超。哦，李会长好。开始挑战禅银杀了。我就抱着学习学习的态度。那祝你马到成功。谢谢你。准备好了吗，王先生？好。想采访一下2位对这次比赛有什么看法？
你说一下吧。虽然胜负未分，但他伤成这样，就没有必要打下去了。有可能。结束了。我还没有输，我还没有输。哎，王超，你回来了。哪里也接拳，碰瓷儿之术。啊，这就完了？太好笑了！这什么破玩意儿啊？还赔钱，让人碰瓷儿了吧？简直是颠倒黑白。我师父曾经说过，可以平和，但不能受辱。你，这就是我的路，我找到了，值得，太值了，这就是我的路。修龙，帮我训练，帮我了解他，我要打败他。泰拳呢，他们一直追求一个叫做至上之拳的理念，他们的训练模式叫做伐生训练。伐生训练？对，几乎就是残害自己，往死里磕木头桩子，追求的是一个钢筋铁骨。哇，力量太大了，我是撑不住的。也就是说，不能跟他们硬碰硬的死磕。对的，他们的拳法里喜欢用肘膝，被膝盖顶到肋骨，基本上就完蛋了。想来想去，拳理上基本都是相通的，只是练法不同。只是那个禅银沙可能从小就开始练，所以格外厉害一些。不一定，我师父说过，如果从很小就开始练，可能会很厉害，但是这会影响身体发育，对身高骨骼都有很大的影响，容易导致畸形。看禅银沙，身材不仅高挑苗条，还很好看。你呀，我说认真的，她真的很好看，显然也是没练过几年啊。泰拳分10段，他说他是9段，但是他戴的是泰拳10段的红色头箍。可能他还不是顶尖高手，也许最强者是他爸，或者是他哥什么的。估计是。来，咱俩比划比划，你用泰拳打法，我看看怎么应对。好。你看，只要对方气势逼人，朝你靠近虚晃，你就站不住了。对的，完全站住是有点难，因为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出拳啊。这就不得不放弃汤尼步，用到接近自由散打的步伐。来，好，我试试，结合一下。好，再来。
你怎么巴西柔术都出来了？一段时间没练习，今天忽然动几下，又有了新的领悟。现在的我，身法上已经不再追求一招一式，更多的是去见招拆招。实战对手不会配合你，所以更要完全的把自己所学都忘记，直到心里面全是一个博字。大家不要急啊，排队排队。放心吧，放心吧，今天门票收了不少，灯光的钱一会儿就结。行吧，行吧。瞅什么瞅？瞅你怎么着？小子，信不信我举报你？走瞧，我小心点。怎么又要打呀？之前不是打过一场？我还是看好禅心山。这次不一样，有好戏看。哟，还看？等比赛结束的。我怕你呀！是。哇，这么多人，我以为这只是一个小比赛。禅医生比较看重这次比赛，所以你输不起。哎，来了！王车，加油！陪你啊，兄弟！哇塞，这么亮的妹子，换我上我也愿意挨打。瞧你那德行！欢迎各位观众大佬们入场，我是本次擂台赛的主持人，由我来介绍一下双方。左边这位男子是国术新锐武术家王超，没有师门所属，之前都是自学成才，在家练拳。这一次呢是王超首度正式比赛，那么右边这位则是我们的禅拳第6代传人之一，搏击界的奇才，美丽与力量并存的禅音上。好的，我要宣布一下比赛规则。这一次比赛是一次走公安报备流程的合法的比赛。本次比赛禁止进行博彩、赌博等行为，所有博彩、赌博行为的收益将视为违法所得。本大赛不承担任何责任。在此也劝诫大家远离赌博，珍爱生命。本次比赛经双方一致同意，无需佩戴头盔及拳击手套，不允许攻击胸部、下体。本着友好切磋的原则，点到即止。裁判喊停则必须停止。3节2胜制，每节2分钟。好了，比赛准备开始，双方运动员准备。国术只克敌不表演，这种规则其实还是限制了国术的发挥。话不能这么说，全世界的技战术都是从冷兵器时代来的，也都奉承只杀敌不表演，尤其泰拳、生死拳。但是人家能变通，能上擂台，咱们为啥不行？有道理。好，请双方运动员入场。开始。
要稳得住，下盘功夫。他们口太好笑了，可不是嘛，视频里面 KO 的一模一样。小心点他的肘击，别太近身。芹菜，是你看这傻宝就知道摆 pose。不打完回不去哦。哼！开始。漂亮！我去，我刚都没看清这发生啥了。比赛开始。来，这两人总算有点好对手的架势。可不是。这样的比赛已经好久没有看到过了，以后就有了。我知道，我不主攻，你也不会动弹。哎，犯规！什么犯规啊？没犯规！就是啊，犯什么规了？对啊，光防守能赢得了吗？王超加油！王超站起来！下去吧，太丢人了！快回家吧，你太弱了！过来，过来，过来，过来！不讲武德，什么武德呀？擂台挑衅是常有的事儿，就是想让你心态爆炸。全都回去了！哎，你打美了，少爷厉害，厉害！看，比赛规则可是保护了你好多次哦。擂台比赛又不是斗殴，怎么轮到你了就不懂了？要不要我教教你？开始。莎姐，厉害啊！莎姐真厉害，休息一下。莎姐，擦擦汗。这家伙的头比之前扛大了。我建议啊，你抓住机会，用最强的力道一记鞭腿劈断他的小腿骨，您说是吧？嗯。别着急啊，慢慢来。在台上，我一直保持高度的毛孔闭塞，一下台，崩汗了。体能考验是真的大，他的每一拳每一脚都要非常认真的去化解，比之前任何时候都消耗体力。王超，
我给你个建议，坚持到第3节就认输吧。我给你的邀约依然有效，表演赛可不用受这么重的伤。我就是死在台上，也不会去打什么表演拳。哎，你知道吗？王超这家伙，居然趁我洗澡爬到我屋里。哎呦，那天我真……星龙哥哥，你没去吧？我没去。不是你说的让我不想努力了就来找你吗？可惜你给的不够多，我只能再努力一下试试了。王超，你真自不量力呀！看看谁呀？回家吧你！回家吧！保持联系，分头找。老赵，注意手心。超加油！开始！这小子挺硬气啊！之前出手就是撩阴掌，现在这才像个爷们儿。哎，你说的对啊，大哥。不过这小子这么点时间就变得这么厉害了。哎，咱们当时要遇到他的时候，要像现在这么厉害，咱们全都得进医院。但是还是不行，赢不了啊，赢不了。王超，你怎么样？要不要终止比赛？还行不行啊？不行就终止比赛。还行，没问题。不要强忍着，这看起来不轻。习惯了，这不算什么。什么？不是吧？就这几下就想打伤我？钢筋铁骨美少女，知道吗？程波，再打下去要骨折了。确实是，这次他好像就是冲着伤人来的。泰拳就是这打法，3板斧，最后一个回合他肯定会更加拼命。擂台上
要是真伤了守不住了，胜负就在刹那之间，别到时候哭都哭不出来。有什么建议吗？有什么绝招吗？之前学了一招没用啊。用吧，补一下人品。哼，就冲你这句话，下一回合我一定要赢，否则念头不通的。对，拼了！这小子不仅抗打，耐力还不错，关键威力也巨大，给我这儿顶的都快炸了。算他狠，疼死了。不过有个好消息，他的小腿已经没法进攻了，看我怎么疯狂起来。开始！行不行？还行不行？王超，站起来！王超，加油！加油！加油！起来！起来！起来呀！王超，干嘛呢？站起来呀！打我那能耐呢？你起来，别倒下呀！哎，你喜欢看这种，那就组织个擂台赛，常年都能打。哼，那可一言为定了。怎么样？还行不行？不行，我读秒了。9、8。我看过很多电影，那些拳手们被击倒在台上，然后裁判开始读秒。我那时候想，他们为什么躺在地上不动的？是听不到吗？还是不敢起来？今天我理解了，我太疼了，疼得我说不出话，快休克了。但是想想那些主角，他们都能站起来、爬起来，因为想当主角的，不能让人给打趴下。好，比赛继续，双方准备。别装好不好？我没装，这是真疼。既然动不了，就稳住下盘。
所有的精髓，都在我这一式龙蛇合击之中。太极听劲，龙蛇合击，陈姐，豁出去了。真的赢了！王超，太牛了！擂台赛见了啊！这家伙，他赢了！他赢了！他已经真的……我跟你说，这小子有两下子啊！难怪这小子这么猛，会功夫啊！啊！我宣布，王超获胜！我看到他了，你马上去出口，快！我说，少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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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事吧？你，算你狠！陈姐，哎，你干嘛去？哎，那儿呢，那儿呢！哎，你怎么了？都这样了还跑那么快？哎，王超，其实你伤的比较重吧？刚才流泪呢，不至于吧？打哭了？哪儿啊？打你我用得着哭？你也别得意，我就一女孩，打赢我算不得英雄。我师傅也是女孩。那不能比。怎么样，腿快不行了吧？我带你去医院。行。慢点，慢点。哎，臭小子，下次要再打，赢了输了，那书都得给我看，知道吗？哎，你别闹，专挑他伤那条腿踢呀！疼死了！啊！